嗨，大家好，我是鞋底，我现在呢是在马来西亚巴巴州这边的美人鱼岛。刚才呢是浮潜完，我们现在是回到了这个营地，这边呢准备好了午餐，先喝上一点水，先上点米饭，这个打菜，把浩瀚的海洋装进我胸膛，其实再小的帆也能远航。这个多久吃饭没有听到中文歌了，还不错。先看一下这个鸡翅怎么样。这边向导是华人，都会说中文。对，就是因为我参加这个 Safari Blue 有很多次了，这算是吃的最好的一次。因为这个味道就很像中餐。吃了饭是自由活动，在这个美人鱼岛上转一转。这里呢是没有这个网络信号的，只有手机信号，没有网络信号。吃饱了饭，我要探索一下这个小岛，溜达溜达。现在是1点钟，我们是2点半离开这里。这就是客房啊。哦，挺不错的，没人住，不过它有几间这种的。主要是在这儿没有这个网络信号啊，住在这儿住上一两天呢，可能会耽误一些事儿，知道吧？不说耽误事儿了，然后你自己无聊都无聊死了，知道吧？可能就是刚开始第一天，哎，没网络还蛮享受的，是不是？没什么人打扰，那第二天了就感觉，哎呦，万一有个什么事儿，是不是？其实他要是把这个网络建设跟上，那就更完美了。天也蓝，水也清，也舒服。这就是一个度假村，往那边走去看一看。人类日常生活有的时候会把很多这种塑料垃圾扔到海里，最后呢就随着洋流全世界到处飘飘呀飘，就飘到了世界各地，都是海浪带上来的。哎呀，什么时候人类真正的学会爱护这个地球了？现在那都是口号喊一喊，有的国家有的地区可能是为了发展，有的是顾及不到，饭都吃不饱呢，那还管环境，是不是？这个椰子是树上掉下来的吧？这个感觉蛮新鲜的，这个你看这边有很多这个椰子，估计就干了。这个是真的啊，这个这么大的，这里头得产珍珠啊，不然你长这么大真都不好意思。哎呀，这个好像离开了那个营地，这外边就是荒荒凉凉啊。看看那边是不是原住民，岛上的居民在这住的。这边好像也是用于度假的，可能是工作人员吧，我觉得，因为这岛上还是有点度假村的，他们可能工作人员就住在这边。哎呀，弄得还蛮不错的，
天气是真好，嗯，蓝，水也不错。这应该以前也是一个度假村，可能因为疫情吧，没有游客，就关闭了。结果有的度假村是一关闭，就拿了，因为房子这东西啊，就是得有人住，越没人住，你看，它就开始回归自然了，屋顶都被吹没了的快。反正木板也是，哎呀，现在搞旅游业真的不容易，这几年我们旅游的也不容易，呵呵，走到哪儿光核酸检测花了1万多2万块钱了，还好现在很多国家都不要核酸检测了，一下子省了不少事儿。前面呢就为个核酸检测啊折腾来折腾去，狠一点的时候一个核酸检测最贵的在哪来着，在坦桑尼亚，对，在坦桑尼亚我那时候花了1000多块钱做了一次核酸检测，呵呵，出了个报告心都疼，心都疼。这就是渔民了，渔民的家，小孩他们也在吃饭呢。哦，这个是现在收起来了，不能吊着睡了。其实这个岛蛮不错的，就如果说再把它好好的再开发一下，知道吧？这么多地儿呢，是不是？有的时候觉得马来西亚这个旅游确实是还需要再加大一下基础设施建设的投入。那这么好的沙滩，你说你全部搞出来那种一排这种度假村，是不是有便宜有贵的，是吧？大家到这来玩，把这个网络再跟上。马来西亚的这个网络是爱立信搞的，都是4G 网速，哎呀，这个东西还行啊。它唯独就是套餐便宜，有多便宜呢？基本上大家都是办无限流量套餐，就一个月几十块钱。但是它这个无限流量套餐呢是不能开热点，就说你只能自个儿用，它热点呢只给你设定3G， 用完以后呢你就没法开热点了，就这样子。全国基本上也是4G。 嗯，这以前应该也是一个游泳区域，感觉都拆了。好了，我要往回走了。整体来讲呢，这趟旅程还是不错的，就是价格400多块钱也不错，唯独就是没有那么多鱼啊，但是也不打紧，因为毕竟并不是每个区域都能像那个就是在皮皮岛，就我跟陈默那时候去浮潜那么夸张的鱼。这当然了，我们还是有备而来的，准备的香蕉。今天呢他们也没准备什么东西，然后我问了一下，他们说这边的鱼好像是对香蕉可能不感兴趣，要吃面包。但每个地方的鱼那个口味还不一样。还有呢，就是我总结了一下，像这种Safari Blue 的这种活动啊，还真的是靠运气。像我们这样子单身狗，是不是过来，哎，本来是说，哎呀，你过来是吧，海边度度假是吧，看看沙滩看看天是吧，然后看看美女。结果你要是跟这个一帮子欧洲姑娘，就像我跟陈默上一趟是不是跟一帮欧洲姑娘组个团，是不是，哎，那就有眼福了。你要是跟一帮亚洲姑娘组个团，那基本上就没什么眼福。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穿的比我都多，知道吗？所以说呢大家报这样的团啊，这全看运气啊，全看运气啊。在这划一下玻璃船，我就不划了。这，哎呦，这怎么突然一下子变这么深？这还有专门有一个拍照的点儿，是吧？哎呀，这我一个单身狗一个人跑这儿来玩，只能看别人了。我们还是一样，陪在一个陌生人左
好厉害哟、我们是朋友，还可以问候，只是那种温柔再也找不到拥抱的理由，情人最后难免沦为朋友。直到和你做了多年朋友，才明白我的眼泪不只为你而流，也为别人而流。更多的环球旅行纪录片的朋友可以打开今日头条或西瓜视频，鞋底的主页有合集功能，点击进入选择您感兴趣的国家观看视频，大家记得点赞哦。